我那天回来看到我老汉热到起来，在楼底下的晾衣杆就在那睡。我给他买个空调，这天哈师傅要来装，地下还是烧哈，哈要不然人家进屋看到烦躁了的。我老二他一直都不赞成我装空调，去年子都先装的，他说他费电，这年子不得行了，必须听我的。眼镜儿在弄个啥子？漏雨，回来收拾下屋头噻，哈人家装空调的来了，屋头还没收拾。我找你衣裳，一样大事。我自己找啊，新来的，是吧？你可能怕是客，还不知道他老二回来啥子反应，我没跟他说的。拖得起不？这就是拖得起不？这个的呀，做这那边反正风扇都不转的都干得起。哦，这走。我老二又害怕亏下定了，这个儿那个的，他给他装起来被他用嘛不用。在面前反正是厨房，我去看啥子挂，要3家来才看。后头反是啥子的？后头翻。那个位置还是挖饭这个位置。啊，这样边嘛都是灶门前，这底下这反正全部是灶门前。这好像是挂这边前或者是。挂这样边方好不好挂嘛？啊，这边好挂这东西，这种东西。啊，这儿钻个洞就挂在外头噻。啊，2米。 2.8米吧应该。没得，2.25，我2.6。人家都说木匠屋头的家具是好的，我那屋头全是烂的。哎，说一下是木匠。啥子？我们去干啥的？哦，那么厉害啊！那衣服落得动不？有衣服。好，等会儿来说。好，1、2。我刚才学了哈，这人品了，你去小工部，然后那个做小工，然后学装空调。以前你都师傅进来是这个来回的。他练的。那娃儿都2个了。2个。你是到处就像蜘蛛了，不是当妹妹。可以。我儿子你拿饭子吃了吧？你在红线弄个啥子？在炒饭吗？我给你装空调。哎呀，一年几天热了哟。你觉得高度合适不？可以，下来点儿也要得。啊，反正是就是不正对着人吹嘛，我还怕他岁数大了对着吹受不了。合适。好。爸，你在弄了吗？啊。我把这个鱼杀出来。这个酸萝卜丝又酸又烫哦。快点做好表面师傅不要了。差不多了，还几分钟。吃饭之后你不要跑，哦哟你不要跑，还是跑我把钥匙给你下了。我把那个车推过来，把车上下了。哦，你把车推过来上下要得。这空调装过噻，别个磕到哈。嘿嘿，这样在这儿能呀啥？哎，东城家那是能源都不用的呀。加点葱葱，起锅了。吃饭喽！你能不能？有点热。有点热。来烤这边吧。鲫鱼吗？哎，鲫鱼。这个还可以，我从哪儿的？我妈是这个，还好久没吃到这味道了。不要讲你啊！随便吃，碰到这啥子？这味道真巴适的。千万不要挂夸是噻。那我就在这儿讲。说这个空调你用得爱不？他应该说用得来，到时候不懂哪儿我就问你噻。等你辛苦了的噻。没事，这不管是干这个的，还有个这个空调用到是低电的，用起来也比较舒服。这个既然能不能电的情况下都干得起，这个用起来都现在。对了，就在那才得行。给我烙盘，波哥，给我们陈总要饭。来嘛呀，随意点。我看到有